各位同心，请尽快就座，谢谢。各位同心，这节课是由我们钟明雄钟院长带来演讲，好，请大家以热烈的掌声欢迎，谢谢。各位同心，大家平安，大家好。真恭喜恁吼，会当来上这个高级班。拄啊，只秘书长有讲过，咱村的迄个位吼，无偌济啦吼，也4000个，也搁欠差不多七百个啦，无甲七百个。所以恁有这个福分，通来上这个高级班吼，先甲恁恭喜啦。我今仔日要来跟各位讲，这个台湾实际国际地位，跟这个题目以外，我阁做一个迄、那个规个咱法律会对头啊到尾会甲咱复习，吼。伊是安较要复习这個呢？因为那高级班读了吼，我的经验啦吼，那出去跟人讲。讲无两三分钟，系啦，无话通讲啦，唔知影要讲对对去啦，吼、哦！我甲各位做一下复习，互你对头啊到尾，会当安轮回贯通，啊会当安尼，达位都应安尼讲会到啦，吼、哦！所以，今仔日我要讲的是这个啦，吼、哦！目前台湾的实际的国际地位，吼、哦，实在的国际地位，咱有去州政府。咧参加迄个演讲的，也是我看的，捌去的，拢哦，足较少吼，较少人吼，吼、哦，迄、那个咱若去州政府吼，啊是咱来遮开幕的时，啊拢会唱啥歌？唱几条？三条，吼、哦，是安怎开始唱三条？来，我先问你这个英语是啥？什么叫做 TCG？T 是啥？台湾。C 是 civil。啊 ，G 是 government。government 台湾 civil government 哦，台湾民政府哈、哦，台湾民政府。啊，那开幕城市我多少讲唱三条，是安那开唱三条？第一条唱啥？临时国歌哈、哦，台湾的临时国歌。啊，第二条，佮唱。日本歌，啊，第三条，佮唱美国，啊，是安那佮着唱日本，啊，是安那佮着唱美国国歌。对，大家拢吼，安尼读到即摆拢知影，确实的地位是日苏美战啦吼，日苏美战。啊，第一条用迄、那个，即条用迄个出埃及记做临时国歌，出埃及记，啊，咱若去，恁大家，恁即摆把安尼吼，高级班了，啊，佫走了吼，恁是迄个已经是要做迄个台湾民政府的政务官呢，啊，去到底若要主持会议，都换你啦呢，啊，换你，来唱一出，到时吼，我即摆也咧收集迄个国歌吼，啊，我即摆讲的，我简单讲一下，啊，互恁若有迄个音乐捌的朋友跟着。真有我有手中有人安尼讲了，啊有人交来吼，啊到时阮伫总理府内底，我来讨论讲，哎，对一条来做迄个咱的国歌，哦，啊到时恁那讲不出来，啊咱的国歌，啊你做政务官，啊你去主持会议，哇，你都爱持哦，吼，哎，所以用这个给各位知影，这是安那真咧用这个 extra song 哈，出来一些都真下这个。真下即个咱即卖目前台湾民政府的情况啦吼，这是我的土地，上帝给我这块土地，给我这个勇敢古老的土地，当朝阳照在丘陵平原上的时候，我看到现在，这个是一个国歌吼，一定爱的所在就是 ，The children can run freely， 爱自由即、這个，我等下用过来国歌给恁看吼。大家就是咧强调这个自由尔，哦，
这个国家里面一定要有这个自由这个存在的哈，一个孩童可自由奔跑的地方，请牵我的手，行遍我这个土地，带领我行遍这个可爱的土地。我虽然是平凡人，但只要你在我身旁带领我，安娜，我知道我将会更的更坚强了哈，将这土地变成家园。阿公现在，如果我必须奋斗，那怎为着这个奋斗，我也将要奋斗。将这个土地变成家己的家园，甚即使奋战至死，这是我的土地。哎，咱都好运了哈，唔免奋战，唔免去做革命烈士，咱是啥？革命的啥？革命的先行者呢啦哈，唔免叫你去死啦哈，无咧叫你去奋战去拼去砍啊，那村啊砍国民党政府咧拼，唔免唔免，咱拢唔免。哎，大家哎搞清楚哈。咱要接的政权，不是要向这个中华民国来接政权的，咱是要向美国哦，美国，咱的点名是美国，不是国务院呢，国防部，咱的系统要分得清楚，美国国防部，国防部下面的军政府，军政府下面的台湾民政府，咱是安尼呢，啊，所以你若无这个民政府哈，你的点名的保护价是啥 ？USMG 哦。你有，你是民政府，你顶面靠 USMG 给你保护啊，所以你咧惊啥？唔免惊，迄、那个因拢未甲咱呐，因为咱顶面 USMG 甲咱保护掉咧啊，所以这个民众要紧咧。你若进用台湾政府哦，真咧用台湾政府诶哦，连咪拢会发人起诉，连咪拢会杀杀去，你这背叛政府啊！啊，咱无要背叛政府，咱是干呐照国际法。啊，对美国来接政权尔，唔是要对吼、哦，这是事实上个搞清楚，唔是要对国民党政府有个人去搞地去检查去讲啊，我是民政府啦，你是要哪样？唔能做迄个戆代志啦，吼、哦！诶、欸，咱是按用法律照国际法来行吼、哦，哦，这个先予各位搁清楚。来，这是啊，第二地爱唱日本国歌，吼、哦，诶、欸，这捌唱过日本国歌，举手我看麦。有迄个日本时代，捌唱吼，会样也个会样唱袂？我拢办袂记啦吼。实在是，就这块歌吼，三十二字了啦，三十二个字了吼，三十二个字。即迄个 Kimi ga yo wa 吼，即也样唱袂 ？Kimi ga yo wa。只有你呀，只有你。恁哦，逐摆若去州政府参加迄个戏哦，都爱唱这条。是啊，咱较唱这条，因为台湾这个土地是啥个？哦，爱跟你讲天皇哦，若无讲天皇，讲日本的拍阿生，唔对。迄个日本哦，天皇是那时讲当首长，啊，日本政府是总经理啊。总经理是吼，属迄个董事长管的吼，迄财产是伫董事长的手，对无？吼，所以咱有读过迄个下关条约是啥？中国的皇帝对日本的天皇两个咧，哎，所以土地是中国清朝的皇帝送予日本天皇，所以这块土地是日本天皇的。唔是讲哦，满清送给日本，咱古早读咯，咱的头脑吼，拢得足侪笨手啦。伫台湾读的这吼，足侪思想啊，足侪迄吼，才是差不多拢笨手啦，足笨手啦，拢一寡假历史嘛，吼，吼，可咱受教，可咱安尼出去到，迄你伫台湾受的教育，即卖是较袂古早，啊，阮出去到外国，啊，这较会变安尼，啊，什么，拢感觉含咱细汉所受的教育。无相共款，讲阿凯安尼啊，咱政府就甲咱讲安尼咧，哦，迄阵嘛知影反共抗俄，哦，解救大陆同胞啊，即卖咧，迄个共军、国军都是中国军啊，人即卖咧嘿啊，叫咱迄阵就反共抗俄啊，杀猪拔毛，哦，现在安尼啦，拢骗啦，拢迄历史吼，在中国思想吼，哎，拢甲你踢踢过去啦，吼，啊，即个。日本吼，这上帝绝对啦，三十二。不过吼，这块歌不是世界上帝的国歌啦。世界上帝的国歌有一个国家，
我写伫啊，这是对，即个乌干达，乌干达 ，only 25 seconds， 二十五秒呢就唱了了啊！即个国歌，即个歌真好听呢。不过我袂使当遮放恁，伊即个吼，即个国家就欢迎你放，但是要有版权，你爱甲纳税。你若直接公开的场合无，啊甲放爱甲纳税啦吼。爱个纳税，我会使会放。啊，你若伫恁兜，你上网去甲用乌干达的国歌，你甲听看卖，真水的歌。啊，二十五秒尔啦吼。啊，伫恁兜拢会使，因为公开场合都爱纳伊的税金啦吼。啊，所以这是日本国歌，我想安尼个个大家先加知识一下。啊，过来美国国歌，吼，是安那卡着唱美国国歌？啊？是啊，吼、哦，咱即卖是应该是属美军占领的所在。我等下阁详细讲，美军占领的所在。来，我先问一下，是对一条国际法规定讲这是美军占领的？啊？就是合约第几条？23条。哦，这大家记得哦。哦，这拢会去，这拢会去。迄个那些啥 ，Chief。Occupying power 主要占领全国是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美国是主要占领全国哦，所以咱记得是世界法律来的，世界公法来的《旧金山合约》第23条写得足清楚，这是美军美国占领的所在啊，所以咱这样不得不得搁唱起来美国国歌了，因为伊是咱正牌爱正名，伊正名吼。我拄仔食袂记讲即个日本国歌吼，即个伊吼1914到1945，就是二次大战结束嘛吼，麦克阿瑟吼来到日本了吼，嘿，你袂使唱国歌哩，怎个停开呢？1945甲停开，停到到电视呢，伊到1999，啊，到阵甲15年前，因才开始唱日本歌，日本国歌啦。因迄阵唔好唱哦，无国歌，因是无国歌。到1999年，才阁开始唱日本国歌啦，吼。啊，那即个美国国歌吼，我因为咧唱拢迄个方式，然后拢用迄个英语啦吼。啊，我从这个翻译做迄个中文啦吼，好知影美国国歌啊，伊个内容是咧讲啥啦吼。吼，伊这主要讲，你可看见透过一线曙光，美国这个国歌吼，是伫迄个美国咧，伫美国咧反抗英国的时阵，一个咧战争的时阵做的国歌啦，哦，一未成国家的时阵，一个咧抗争的时阵，啊，所以你啊看，什么冒着烟的炮火，依然什么招着在我军碉堡上火炮闪闪发光，炸弹轰轰作响，他们都是见证国旗安呐。安然无恙，小等，到天光，哇，正啊不啥啥，天光起来，因美国国旗也搁底下，也搁底下呐，因怎样先？在这，我有咧强调，国歌拢差不多即个，在这自由国家，勇士的家乡，哈，美国国歌有那是咧强调即个自由了，哈，拢爱有国歌，哈，啊，这是台湾。当然，翠青，我就无时间通讲这啦。这是咱这个最有名的这个萧泰仁哈。萧泰仁大家捌无？萧泰仁是咱台湾人，伫国际上最有名的音乐家啦哈。这是我的神拜，给我两三回了哈。啊，这是两当前伊转来，去等于招酒去找我的，我堪咪翕个相吼。啊，我讲拜托你啊，你看唔好，你这来做一条啊吼。咱即卖国歌咧，爱熟悉，伊讲伊无法度啦，伊身体歹嘛，进入美国加州，啊，拢出出入入伫加护病房吼，所以因为当然是喉癌啊，佫有开刀了啊，半啊半开刀了，所以讲伊无法度啦，啊，所以伊无法度，我将即个用出来，要予大家安那，恁老好朋友音乐捌的，趁钱赶紧做咧，到尾送入来咱这内底。咱来公平来提啊看，这一条来做国歌，无得甲你做的，到时候你的名拢是国歌内底，
哦，是你的朋友，你甲你搞音乐的，拜托你叫伊讲，啊，你著演员先做看卖咧，哦，来做这个国歌，哦。迄、那个我拄仔在讲的，台湾国歌是省诗，吼、哦，就是这个自由啦。哎、欸，啊，我写这个联邦邦联，就是 Commonwealth， 台湾最终会当行到什么？台湾独立国家，对不？迄、那个会当上届会当到这个尔，联邦还是邦联尔啦？啊，一个天皇，下骹一个日本，哎，搁一个台湾，两个国家做一个日本国，那亲像大英国协，四十几个国家做拢是邦联呢？哦，你啊讲个加拿大、澳洲。纽西兰拢总是吼，啊，咱抑个咱个两个尔啦，咱别日啦，啊，有可能你讲有可能变国家哦，有可能呢，是安那？天皇若讲啊好啊，放你去啊，但是敢会袂啦，袂放咱去啦吼，啊，咱是最终的目的就是邦联吼，啊，毋但是讲哦，是新个独立的国家，迄是咧空想梦想啦吼，大家都希望啦。希望说能够成为新又自由的国家，哦，这是咱的希望。但是事实上呢，国际法律读读咧有法度无？最后是这个啦 ，Commonwealth， 就是邦联还是联邦？叫邦联也使，叫联邦也使。哦，咱最后是跟日本做这个啊。哦，啊，这你看，大英国协也是啥？54个主权国家呢？啊，咱干那跟日本，咱是两个尔呢？哦。大英国写50几个呢，伊拢遵守迄个英国的迄个女王，哦，啊下骹就因家己的总理嘛是家己咧管，啊咱别日啊，咱台湾咱嘛是家己咧管，啊是顶面有哪有一个天皇安尼尔，是咱的象征安尼尔，那遵守英国女王是因加拿大的象征，因女王敢有咧插因咧管啥？无，别日啊天皇会当管咱啥无？袂管，都咱台湾人家己的。啊，这就是国家嘛，迄、那个加拿大也是安尼，纽西兰也是安尼吼，澳洲也是拢安尼吼，这拢会当变作一个邦联，唔通讲安尼就哦不是国家了，是不是？嘛是国家，哦。澳大利亚啊，纽西兰特别有迄、那个。迄个毛利族啦，吼，毛利族，所以因的国歌哦，毛利，啊因呐，因这个翻译起来，愿上帝保佑我们的自由之境，这是纽西兰的啦，哈，纽西兰的，哦，我一直咧强调，拢爱有迄个自由，吼，咱就所以大家拢知影，别日啊，咱的国歌一定爱有这个自由在里面，哈，好来，这个有两个立场，两个主张。啊，两个立场，开会的时拜五暗有念这无？做主席啊，恁别日啊要做政务官，我告你呢。好，迄、那个主席宣读台湾民政府的主张及立场，都爱念呢。咱今晚做会来念者，来有两个主张，第一个主张是台湾国。日本天皇保有台湾所有权，美国总统握有台湾占领权，美国总统有责任顺万国公法，实现台湾正常化。第二个主张，遵守国际法，包含万国公法、国际战争法、旧金山和平条约。来，第一个立场，不使用暴力和武力。促使各种方法使流亡中华民国结束在台湾的占领。最后一个立场是，对中国殖民政权流亡中华民国政权，推动事务无合作也无要配合哦。哎、欸，这诶、欸，恁有哪爱读呢？伫迄个官网诶上头前遐拢有这条哦。那有闲就甲读读咧，唔呐，读较顺咧。别日啦，叫你来做主席的时，啊，你就读会出来吼。袂当袂啊，伫你就拄。啊，你要读迄个中文来使，啊，要读迄个北京话来使咧吼。拢嘿。中文是北京话。哦 ，Mandarin， 迄个伫英语内底吼，我顺着你讲着这，我问啊，
英语哈，讲到这个，咱咧讲的这，我们现在在讲的这个话哈，是叫做 Mandarin， 什么叫做 Mandarin？ 啊，满大人话啦，你说 Mandarin 就是满大人话啦 ，Mandarin 哦，英语叫做 Mandarin， 就是满洲大人话。哎，这不是中国，这是满洲的原始的语文。我们现在讲的这个是满洲话呢。欸、不是中，以后较用三个语言在选，一个孙中山用广东话，一个满洲话，啊一个台语，选的，哇，咱朋友选无到，佮选到满洲话做普通话，安尼呢？哦，这语言的中国语言的来源是这样，满大人是满大人话呢，欸、不是中国呢，中国呐，孙中山用就应该用 Cantonese。迄、那个广东话啊，吼、哦，好来，哦，来，我用这要写给各位看，讲吼，哎、欸，近吼、哦，现在迄个中华民国政府的公务人员有多少？二十万人，啊，咱吼、哦，咱干哪要训练四千人，特别去一个爱做四五。是咧做五十人用啦吼，啊所以吼，哎、欸，要派所在足济啦吼，你看，阮若要派出去吼，什么内阁本部啦，什么故宫博物院啦，什么样足济，哦，足济，啊拢要派啦吼，哦，秘书长啦讲，哦，我们快执政啦，我拢要分去，是啊要分去，我都无人通派嘛，我人无够啦，所以我伫遮有呾用这个要甲咱讲吼，哎、欸。佫剩无几个吼，你赶紧叫恁的熟识，还是换贴的，现在紧来上课。因为啥？这吼，把你那派出去吼，哎、欸，你若无到迄个吼，啊，你佫改一科吼去吼，我看免三四日就变拍啊，就转来啊，会变拍啊。所以你若，我即摆讲这吼，你若赶紧，你会换贴的，啊，少年的啥，你赶紧叫恁来上课。啊，你甲我讲，哎、欸，我推荐迄个人已经高几班上了。叫下来了啦，即、這个我要扛我做，要派去倒位，我拢会照安尼甲你派去。哦，较袂你一个咯，你无家己的人去哦，足歹迄啦吼。咱夜盲叔啦去到地，再化东化西，你无一半下扛咱做位去哦，较袂去用鞭炮啊顿来，恁听有无？哦，所以恁赶紧剩无几个，赶紧介绍恁的子弟啦，啊是较换贴的好朋友，赶紧来上课，扛你做位派去倒位。安尼吼，阮会当，就恁若受训了，啊，点招了，甲阮讲，吼，啊，阮就会派含你岗位，甲你派出去吼。这是这个事务局，阮咧作业者啦吼。啊，搁一个政治局是较情势单位迄方面的啦吼。哇，要派所在足侪呢，你甲看，咱进一个所在，你看人事考选局甲派四五个尔，真两三四五。安尼，这拢有，这拢受训了的，我拢会甲排吼。啊，所以恁这个从高级班了，搁从一个月，甲恁叫恁来点招，点招迄阵，恁就爱填讲恁爱要去倒位啊，吼，恁爱要去倒位，嘿。较早吼，因为人较少的时阵，阮你爱要去倒位，阮有个性向测验，你现在做这有效无？现在。即卖人上侪啦，阮形象测验无够人做啊吼！马紧，你着讲对，你要看对一个，你介绍来，啊，要看你派做伙，阮拢会甲你派做伙，互你感官去个所在，啊，听有啦吼！所以机会无偌济啦吼，拜托啊！嘿，啊，较袂讲，哦，这是新的组织啦吼，新的组织，台湾，嘿，有就迄、那个。算算咧，这就是总理府啦，吼，总理府啊，搁有迄个内阁啦，吼，总理府、参议院、众议院，拢四个单位嘛。一个总理府，一个参议院，一个众议院，吼，啊，一个迄个司法院，吼，拢总四个单位啦，吼。哦，这足侪。哦，这是美国军政府含台湾政府管辖下骹。议定中央的参议员31席，啊，中央77席，吼，这是众议院，啊，搁每州的众议员跟参议员，啊，所以您到时就建工，你要做迄个
民意代表，啊是要做政府官员，哦，那个，迄拢在家己建的吼、哦。到时叫恁来点招的时阵，恁较会阁叫恁填，我都爱要做议员，吼、哦，啊，你就甲你派做议员。啊，我爱做淡来阁内底，啊，就派做来阁中央。啊，伊外州各州的州政府，还阁足侪所在安排啦吼、哦。啊，所以这个，互各位先了解一下吼、哦，这个情况是安尼啦吼。哦哦，这目前迄个中央办公室加，有几个吼，现在了，干那十一个吼，啊，现在有七个，啊，拄啊加迄个秘书长咧讲，台中州迄个州长，有人调起来加，有人调起来总理办公室吼，有人调过来，啊，咱秘书长兼去台，兼台台中州长吼，兼去台应该台所两个月大概安尼啦吼。啊，这个嘛是本来台南州长，啊调起来总理府啊，啊所以台南州长由蔡头鹏这个接任台南州长了吼，啊台中州长也是要调起来国迄、那个，这拢做只好做总理府办公室了吼，都、啊。哦，这要派人足侪啦吼，啊各州啦，什么啥，哦伊来，你看。什么州？什么对几个？什么州？台南州？像拢总，即摆拢派了。恁后个月都要接受派令了。啊，即摆咧训练的遐黑熊部队，吼、哦，哦，大家精神足好呢。我拄仔只看因咧操，大家精神足好。拄仔只即摆咧教，开始咧教木剑吼。迄、哦、日本都监督迄木剑的，诶，啊，请一个背单的来咧教呢，吼、哦，有人咱的同心，吼、哦，背单。木剑，剑，迄个唔是嘛，唔是讲剑道，迄个做啥？迄个做啥物道啦？哈，哎，好来，咱先来讲，来，目前来个等下，迄个讲哦，各位知影啊？目前台湾实际上的国际地位，我袂使用乌白讲的啦，吼，爱对文章有记载的，啊是美国政府讲啥？美国的官员讲啥？咱对这来研究，唔能讲，嗯，啊，都安尼，都安尼。要有根有据，哦，有根有，加捌写过迄个博士论文的举手，我看麦，啊是硕士论文，好、哦、好、哦，啊因为那些论文哦，你每凊彩讲即句话吼、哦，你拢爱有讲即句话是对对来的，哦，你写论文都爱安尼啦，你写即句话出来，这是对一个什么人讲，对一篇杂志讲的，迄拢爱。我讲这意思就是讲吼，你讲我拢有根据、有资料，互咱看的啦吼。啊，拢总我要用遮有几哪个咧讲台湾的地位吼。哦，迄、那个二零四年四月里，迄、那个阿、啊、来，迄、那个第二，我今日要讲这個、鲍威尔讲的，啊，搁韦德林这我无要讲，啊，搁第三，迄、那个前年这我无讲，我讲这个第五，这个美国卫生部长讲的话，啊，含这个。台湾好的地位是迄个《自由时报》报的这个吼，啊，我开始来讲这个台湾地位的宣言，这个我无要讲啦。第二要讲啦，台湾不是国家，这是鲍威尔，你知影鲍威尔这个人无？是较早中东战争的时候，伊是做迄个指挥官，伊是军人嘛，比较拍赢中东战争的迄个鲍威尔。伊讲个，伊讲台湾不是国家，咱就听到热甲要死，讲啊台湾开毋是国家，咱的中华民国啊的时阵开毋是国家。伊讲台湾不享有主权，啊个过来中华民国啊嘛毋是国家呢，吼、哦，时阵开中华民国也毋是国家，咱个是从这来看嘛，台湾是美国的境外国内，台湾关系法是美国国内法。美国要用这個台湾关系法，台湾 Relation Act， 伊安那呢？因参院众议院通过，也无讲叫咱台湾人讲话，你来参加意见无？无，伊就是啥？表示只伊咧占领的，伊要规定什么法咧，就甲你规定啦。照国际法，伊就当有权利通甲规定讲，哦，我的法律定啊，你台湾人拢爱遵守。这就是因为伊占领啦，吼。美国对台湾有管辖治理权。这条是对 San Francisco Peace Treaty
Peace 和平，旧金山和平条约的二三条下讲下，美国对台湾有管辖治理权了哈，这二十三条，迄、那个 San Francisco Peace Treaty 旧金山和平条约，我刚才要搞好个，咱刚才记三条呢啦哈，哎，第二条 V， 第四条 V， 你啊看二三条，剩的吼，你们剩的吼，跟台湾无啥关系啦，啊你会记哩？啊，搁有关系，啊搁三四条，迄唔免，迄跟我咱无直接关系。二 B、四 B、二 B 是讲啥？我等下讲。二 B 就是日本放弃管辖权，但是他还有迄个主权义务。哦，啊第四条 B 咧，第四条 B 是讲美国军政府，哦 ，USMG 写伫第四条 B 咧，所以你讲 USMG 唔是黑白讲的哦，哦。是第旧金山合约第四条笔写，啊，搁一个二三条，写讲美国是 chief occupying power， 主要占领全国是二三条写吼，恁会记哩这三条哈，干那复习吼，唔免搁记伤济啦，记啊记这三条得了吼。啊，看写讲现由台湾治理当局啊呐代理中啊。我先简单讲一下吼。迄、那个二次大战结束以后吼，即、這个太平洋战争拢是美军来拍的嘛吼，应该美国爱占啦，啊美国因为要占的所在太多，美国爱占日本，爱占韩国，啊所以有三个所在人叫蒋介石，哦马克阿萨第一号命令叫蒋介石来占，几个所在中国，迄、那个所在蒋介石，中国迄个所在满洲是吼。苏联来占，啊，迄、那个越南、啊，跟台湾啦吼，三个是和迄个蒋介石来，伊是派伊来创啥呢？接受日本军的投降呢，接受日军的投降呢，哦，伊怎唔是啦？甲你变讲，迄是光复节，才是叫伊来占，迄、那个接受日本军的投降尔。台湾的主权将来无讲要予中国，还是中华民国？等下我要会放去边，迄、那个咱伫看迄、那个《One China Policy》，迄予各位看者。啊，大家看伊讲了，迄几分钟讲了，我再来解说讲即个《One China Policy》一项一项，我用中文来翻译过来，啊，予各位看哈。好嘞，台湾治理当局，美国无叫遮是 ROC 呢，伊是讲台湾 Authority 呢。叫这个中华民国，因为中华民国死了嘛，吼、哦，伊的蒙白的南京有这个蒙白的啊，吼、哦，叫做啊 Chinese Taipei， 什么意思？中华台北。啊是中华台北，啊是那干嘛？你到越南？没有，你到你台你台北，户籍台北啊？我台南呢，是那干嘛要用 Chinese 台南？唔可以讲台北，啊，阮遮都唔是人呢，啊？哦，迄是伫流亡政府，佮是限定一个都市尔啦。啊，伊这就是是毋是流亡？是，就是流亡政府，唔佮限定 Chinese 台北，伊呐伊咪使用 Chinese 台南，啊是 Chinese 高雄，会当占一个 city 城市的名尔啦吼。那亲像迄个。历史大战的时阵，韩国灭亡，啊，韩国政府走一队，走去上海，叫做 Korea 上海。哦，伊嘛流亡政府就是爱用安尼啊。迄、那个法国历史大战的时阵灭亡，伊走去伦敦，叫做 French London。哦，流亡的政府拢用安尼啦。所以咱头啊讲讲，唔知影讲哦，全是台北，全是台北是啊。原来就是流亡政府嘛，唔该用这個，我这无写嘞。更加一点就是关税吼，咱参加 WTO 迄个关税吼，咱是安那开用迄个独立关税组织。所谓的独立关税组织，就是被占领的土地，啊，咱都唔知影。咱国造哦，迄、那个出来甲李登辉总统报告讲，嗯，哎，你都讲用这个Chinese Taipei 就会当。做会当参加迄个 WTO 迄个独立关税领域区，啊，所以啦，咱若有读过国际法来知影讲，啊，这独立关税领域区就是被占领的土地嘛，
讲到这，咱知影，这个政府来到台湾是流亡政府，啊，用这个关税，啊是的被占领的地方，被谁占领的？美国占领，委托你蒋介石来代管的呢？哦，即摆哎，整理个，恁听有这个啦吼，应该是美国来占领的，啊，叫蒋介石来代管，安尼的吼。哦啊，所以想讲，哦，中华民国政府是不是这样？嘛，那是甲美国代管的尔吼。安尼啊，大家有清楚啦吼。嘿，这个程序是安尼吼。诶，应该就是 Anis government in exile in Taipei。这中加这几字来 ，Chinese Taipei 中升级 government， 这里是政府。来啊，这里咧，大家做伙来读 exile。这是正常的美国音啦，吼。啊，日本音读作 exile， 吼。啊，美国发音发成作 exile， 所以 Chinese government in exile in 台北。啊，所以咱古早讲讲，唔知讲讲哦，中华台北，应该就是中华民国流亡政府在台北啦。哦，咱即摆安，所以咧，看人咧讲讲，哦，前日是台北，哦，中华台北哦，唔是啦，中华民国流亡政府在台北啦，正式嘅名是安尼啦，吼 ，Chinese government in exile in 台北。哦，这起起头尾啊，说，俺大家知影啦吼，这是怎讲嘅呢？这是。这个鲍威尔，伊当时讲的，伊伫2004年10月2号，哦，咱这12号足印象足深的吼。伫 press conference 是记者会 ，in Beijing 伫北京的记者会讲的哦，讲啥？台湾不是独立的，台湾不享有主权的，伊讲底下讲的咧，啊，咱只大家哗然讲啊，安尼哦，较会讲这个话，乌白讲话。事实人讲的拢是照事实咧讲的啦吼。啊，乔布斯时代这都无要计算啊，啊，过来计算这个较近啦吼。这个是比迄个两年前吼，这个小姐吼，伊是美国卫生部跟公共服务部，美国的卫生部跟公共服务部做为一部啦吼。啊，这个做无到，你们看这个 Catherine。小姐呢？伊是做啥呢？堪萨斯州的迄个州长吼，李孔孔山做到李孔孔救啦。啊，李孔孔救了，他叫奥巴马甲聘请去做卫生部长啦。吼，嘿，伊吼，伊伫迄个世界卫生组织吼讲的话啦，讲啥？我们已很清楚的向世界卫生组织表明，而我认为美国的立场是。没有一个联合国组织有片面决定台湾地位的权利。公安听不了，哎，恁家要讲台湾的什么地位啊？哎，刚才恁爸当讲啊，这查某讲，恁做嘛会当讲呀啦？哎，恁要讲啥？我美国会当讲呀，台湾的地位是啥？正式的，伊唔讲个清楚哦，讲啊，都经过旧金山，经过旧金山条约23条的下讲，政府去我们炮啊，是伫我们。伊若这讲出来，啊，唔着大家拢哦，原来就是安尼哦，甲咱讲一半啦。这啊，美国个反条拢安尼啦，啊，代志啊又无讲个清楚。这个吼，后来我先讲这个小姐，这6月7日落台啦，是安那落台你知哦？即摆奥巴马吼，要实行迄个医疗政策吼，足歹实行啦，吼。真正足歹事咧，伊是零落去啦。迄人民的权利啦，什么啥啦，纳的钱足多啦，是不是？欸，我听伊讲，这两日啊，美国众议院正式向奥巴马提告哦，提告这个卫生政策呢，讲结果呢，欸，啊，这个做袂落去，伊是6月，啊，换这个人啦，换这 Sarah Marshall Manuel， 这个是6月7号，伊落台。即个落台啊，换即个小姐，即换小姐啦，换即个去咧做卫生福利部的部长，而且哦，甲卫生甲公共服务部的部长啦，即个换即个小姐啦，因为美国咧用啊真乱啦，要伊个医疗政策吼，啊，奥巴马替即个是足好是足好，但是足歹是零啦，啊，连迄个卫生部长都感觉做袂落去啊咧，连个倒来食家己啊对啦吼，伊倒去食家己啊，
来，拄我遮咧讲咧，我讲互各位知影者 ，WHO 啊，跟 WHA 是首先无共款啦吼。咱人讲 WHO， 捌听到，捌听 WHA 牙手啊，好咪 ？WHA， 恁看捌听？咱人讲 WHO，W 是 World 吼，啊 ，H 是 Health 卫生吼，啊 O 是 Organization 机构 WHO， 啊 WHA 咧，就是。A 就是 Assembly， 开会开会，世界卫生大会，哦，叫做 WHA。所以您即卖把你也知影，那咧讲 WHO 和 WHA 的分别是啥 ？WHO 就是世界卫生组织，每年在五月的第二个礼拜以后开一次会议，那个会议叫 WH， 啥 ？A 啦，哦。所以一当爱开一班 WHA， 你若看到 WHA， 你以后知影讲，哦，这就是世界卫生组织咧开会，一当开一班啦吼，哎，啊，拢总194个国家的卫生部长去遐咧开会，去日内瓦啦，哦，我古早啊笑笑讲讲，因为啥呢？咱大我拢六七档哦，连续六七档，我去日内瓦六七档呢，去要安那？去要讲？我们台湾人是安怎，较袂当加入 WHO 哦？哦，去迄个 WHA 甲抗议。我啊秘书长讲，哈，我嘛厉害，你也无看这个发表，互阮知影，台湾不是国家，根本都袂当加入嘛。哈，害我六七档啊，逐当了钱啊，家己去哦，叫带队百外个啊，去日内瓦咧抗议吼，咧抗议讲台湾是安怎，较袂当。啊！那阵即摆也有人咧去纽约咧抗议，讲要加入咧哪国有啊？嘛是也有人咧讲，啊，迄个哎呦，这台湾都唔是国家，啊，要都袂当加入啊！较早我讲，我都免了很侪当啦。我甲必须讲，啊，你红都也无较早发表咧。哦，即个拄好迄个大会，啊，边有旁听席啦，吼、哦，我拢逐当去啊，旁听席去五六当咧。啊，变啊！要叫我做领队，甲我派做行政院顾问，互我带队去啦吼。嗯，我带了七档，啊有七档吼，拄啊杀死一档吼。吼、哦、啊！中国迄个高强吼，卫生部长叫做高强，伊个名姓高啊，名强。吼、哦，讲起了话，你听了，伊讲吼，台湾人民的健康是我们在照顾的。你哎，讲起了话啦，伫世界卫生部长194个部长，伊头前讲起了话啦。哦，啊讲哦，哎，他们的 SARS 也是我们在指导，让他们都讲安尼啦。啊，我们血脉相连，哦，是不是？你听了吐血，我干嘛吐血出来？咱底下我咱站起来，我讲来呀、啊，英语我咱用英语甲讲来呀、啊，来呀、啊、是啥？讲白菜话啊？是不是？阮的姐你咧照顾啊？是不是？是不是？我哥啥？我讲的，哦，我咱起来个。我昨起来个，迄个警察随我来嘛吼，我起来个发声来啊，啊警察随起来，哦啊，呀，四位旁听上呛声，新楼院长红，哈哈，迄才是，迄阵唔知影讲袂当加入啦，啊就甲呛声讲，阮也无影你咧顾啊你咧下啦吼，啊为着这个呛声哦，拄啊两个报纸的第一版哦，拄啊《中国时报》跟《中华日报》第一版报这个代志吼。我的相片都拢伫遮，迄个，哦，好来，最后一个，讲来咧讲台湾，拄啊只咧讲台湾是什么，台湾是什么？吼、哦，唔是国家，唔是啥，啊，无到底是啥？耶、yeah ，来，迄个，即个2013六月十九，去年，哦，一当前六月十九，《自由时报》报哦，那《自由时报》是安怎报这個？伊这是。伊在星期日的一篇报道，六月十九到星期日，啊，这报道是啥呢？翻译对美国的，美国的报纸，迄阵都当咧抢啥棍咧报台湾嘛？是啊，那个美国抢啥棍咧报台湾？因为那时候，习近平要去见奥巴马，哦，啊，美国知影讲，哎，即可来吼，有那个要讲迄、那个，个要讲迄个台湾问题啦，伊人将遐古早的记录，哦。迄、那个甲解密，报纸也甲放出去。啊，台湾根本就无互你中国，也无互你中华人民共和国。哦，是不是？我一直甲报啦，一直甲报啦。台湾是实在的关键是啥？一直甲报。
唔较到尾，奥巴马去，无迄个习近平去见奥巴马，有讲到这个话无？鼻仔懵咧，伊也唔敢讲啦，因为报纸几啊日前就开始一直咧报这啦，啊，咱这甲翻译咧，就是讲台湾都唔是你个啦，吼、哦、啊，奥巴马迄、那个习近平也唔敢讲啦，吼、哦。来这边吼、哦，就是迄、那、一、個、报的吼，伊、哦、因为是迄个欧习会啊，吼、哦，啊，这一条台湾在法律上不是中华民国的，这伫美国的报纸拢用美国的话安写甲足清楚哦，拢唔是中华民国的哦。现最后一张我要互各位记咧，就是最后一张台湾的啊，来各位啊，法律地位仍是被占领的领土。咱即摆安尼，一直读到遮知影哦。台湾即摆目前的国际地位是啥？美占哦，啊也无讲到日俗吼，诶、哦，台湾是被占领的土地啊，这足清楚啊，吼、哦。美国伫去年安尼，迄、那个习近平要去安尼，哇、哦，再三种发表者有诶无诶者解密，机密档案拢解密了，讲你中华人民共和国根本都无台湾的管理嘛，哦，拢是大家写出来啊，所以嘴塌的，伊唔敢讲啦，吼、哦。这个这重要紧啦，这个。台湾的法律地位仍是被占领的，所以台湾的国际地位实在是讲啥？被占领的土地，吼，这大家安尼讲啊，写足久写长来了，知影这个是安那开始被占领的土地，知影啦吼，哎，台湾的法律地位仍是被占领的土地，好来，这个我这个了解 One China Policy 哈 ，One China Policy， 咱有看到这个人举手。我很少来，我想来用英语放一下，我来所有我有才有中文的，哦啊，我先用英语放一下，啊，恁注意看，迄伊咧讲英语啊，下骹拢有中文，你注意看一下吼、哦。来，迄、那个蔡先生，甲放迄个 One China Policy， 大家看一下，啊，了我较来解说，我较来解说用中文解说吼。要、哦、咱了解一个中国政策。Many professors, researchers, think tank scholars, academics, and even members of Congress are confused about the subject of China. Some people who profess to have thorough knowledge of this entire matter are quite vehement in claiming that there are two Chinas. We are forced to ask, why does the U.S. executive branch insist on saying that there is only one China?Let's go back to the year of 2004, testifying before the House International Relations Committee on April 21st, 2004, Assistant Secretary of State for East Asian and Pacific Affairs, James Kelly, was asked to explain the underlying rationale for the One China policy. He was unable to do so. Unfortunately, from 2004 to the present,No U.S. State Department officials have offered any further detailed remarks on this important issue. This is very puzzling to many people. In fact, the U.S. executive branch's insistence on one China can only be explained by reference to a branch of international law, which is largely unknown to most civilians. That is, the laws of war and their subset, the laws of occupation.With no knowledge of this branch of law, most persons assume that the dispute over two Chinas arose due to the Chinese Civil War of the 1940s. However, this conceptualization of the subject is in error. More accurately, the Taiwan question must be understood as an issue left over from World War II in the Pacific. Looking back at the history of World War II,Many of the so-called China experts seem to acquiesce to the idea that Chiang Kai-shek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could define the significance of the October 25th, 1945 Japanese surrender ceremonies in Taiwan any way he wanted. At those ceremonies, CKS military officers said that the sovereignty of Taiwan now belonged to China and proclaimed,Taiwan Retrocession Day. Under the laws of war, however, which include the Geneva Conventions, Hague Conventions, and other established international precedent,
Such an explanation is impossible. The surrender ceremonies only mark the beginning of the military occupation. The conqueror has the right and indeed the obligation to conduct the military occupation of conquered territory, to delineate any transfer of territorial sovereignty. A formal peace treaty is necessary. All military attacks, or at least 99.5% against Taiwan in the World War II period, were made by U.S. military forces. But General MacArthur delegated the administrative authority for the occupation to the Chinese nationalists under CKS. Japanese sovereignty continued after October 1945, since the San Francisco Peace Treaty did not come into effect until April 28, 1952. Notably, the SFPT designates the USA as the principal occupying power. With the above information, we can quickly make three important observations. First, beginning October 25, 1945, the ROC was only exercising delegated administrative authority for the military occupation of Taiwan. Second, in December 1949, when the ROC moved its central government to occupied Taiwan, it was moving outside of Chinese national territory. Third, with the coming into force of the peace treaty in 1952, the Allies have disbanded. However, the United States, i.e. the principal occupying power, has assented tacitly or otherwise to pre-existing arrangements for continuing the military occupation of Taiwan. In other words, the ROC is serving as a proxy occupation force for the USA, in addition to maintaining its status as a government in exile. At this point, two questions may be asked. Number one, is Taiwan a part of the ROC? No. Number two, is Taiwan a part of the PRC? In fact, the U.S. executive branch has never recognized the forcible incorporation of Taiwan into the territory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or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Hence, the answer to these two questions should be very clear. Relevant documentation is as follows. Taiwan is not part of the ROC. In the case of Shung versus Rogers, D.C. Circuit, October 6, 1959, quoting from official pronouncements of the Department of State, the judges held that the provisional capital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has been at Taipei, Taiwan since December 1949. That the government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exercises authority over the island. That the sovereignty of Formosa has not been transferred to China. And that Formosa is not a part of China as a country. At least not as yet. And not until and unless appropriate treaties are hereafter entered into. Formosa may be said to be a territory or an area occupied and administered by the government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but it is not officially recognized as being a part of the Republic of China. Taiwan is not part PRC of the PRC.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In the Congressional Research Service report, China-Taiwan, Evolution of the One China Policy, dated July 9, 2007, the following points were made. 1. The United States did not explicitly state the sovereign status of Taiwan in the three U.S. PRC joint communiques of 1972, 1979, and 1982. 三个公报. 2. The United States acknowledged the One China position of both sides of the Taiwan Strait. 3. U.S. policy has not recognized the PRC's sovereignty over Taiwan. 4. U.S. policy has not recognized Taiwan as a sovereign country. And 5. U.S. policy has considered Taiwan's status as undetermined. In conclusion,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founded October 1, 1949 in Beijing,
is the sole legitimate government of China. Taiwan does not belong to China, nor is it an independent entity. Taiwan is an occupied territory of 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Does this mean that Taiwan belongs to the United States? No. The answer is no. Taiwan's legal status is a type of quasi-USA trusteeship under military government within the U.S. Insular Law Framework. Hopefully, U.S. executive branch officials can be more precise in explaining the underlying rationale behind the One China policy in the near future. 来，这伊个哎，看一挂英文的迄、那个，好啦，英文的要出来了。伊这个社工都有提供这些资料了哦。Image credit， 这一个，我要报大家看的，讲 Department of Defense， 搁一个 USMGTW 台湾的 USMG 啊，伊啊，有真正有 USMG 哦，嘿 ，USMG 台湾哦，这篇文章是美国国务诶，迄个国防部发表的，吼、哦，国防部发表的，来，我们讲了解一个中国政策，我小甲翻译做迄个中文啦吼，来讲啦吼。我先对后边迄、那个伊嘛是 credit 来讲哦，提供这些资料的是第几个？你看。图书馆啦、国家档案啦、什么都有，行政办公大楼、白宫啦、地方法院、美国国会大厦，最主要我有各位看的是美国安全部啊、国防部啊，搁一个我特别个放大个，美国军事政府台湾，这些资料内底，所以你唔能看讲 USMG 伫美国要有这个 USMG 台湾，伫美国个，唔是伫国务院内底，是国防部内底。是个 USMG 属国防部啦，军事政府属国防部，唔是伫美国迄个行政部单位哦，是伫哦啊，所以我要有各位提这个特别出来看，就是讲，这篇文章，也佮有这个台湾美国台湾政府摕这个资料啦，哦，USMG 唔是个外条，人咧讲USMG 是恁家己咧讲的。这样讲出来啊！对我讲，我对我就讲啊！对我讲 USMG， 古今三好兵条约第四条 B 有写到这个 USMG 哦。古今三好，我别讲的哦，伊讲啊，你要家己我别讲，唔是国际条约内底，就是三好兵条约内底第四 B 有讲到这个。啊，所以大家有看过了，我是简单讲者，这拄我遮遐咧讲了吼，恭喜都教授学者，甚至国会委员吼，众议员参与啊，有诶唔知啊，到底台湾是虾米关系啦？因为太复杂咧，咱足歹问咧，咱话伫这，我家己都唔知啊，咱家己台湾是啥？啊，我六十九党拢唔知啊，半，伊这咧坚持讲只有一个中国了吼，即个讲李孔孔四年迄个话讲起咧，要了解即个吼，爱经过。国际法理啊，国际法理要对对来讲，就属于战争法啦。国际法理内底吼，其他的法都无写，拢写伫战争法啊，所以大家较拢唔知影嘛。来解释，那就是战争法和他所说的占领法哦。都对这个来啦，对这个来讲，占领法啊，占领法有占领法的诶，迄个啊，第一阵啦。十月二五，在台湾的日本投降典礼日，定义成蒋介石想要重大的日。他想要什么？就是光复节啊，伊家己去想他想要的啊。啊，所以在那些典礼上，蒋经官说，台湾的主权属于中国。告诉你啊，主权也无中国啦，吼、哦，无啊，叫伊来代接受日本军的投降典礼呢。哎，甲讲叫做光复啦，吼、哦，叫做光复节啦，吼、哦。啊啦，那照迄个日内瓦公约还是海牙公约吼，无可能讲来解释，都是不可能，唔是台湾光复节啦。嘿，等一下，军事占领的开始哦 ，B 哦，啊，因为都是美国来派啊，派了麦克阿瑟佮派蒋介石来，国民政府来占领，
啊，对，伊写写，你看看伊注意哦。1945十月以后吼，台湾还是日本的主权地区哦。1945到1952，还阁是日本的主权呢。啊，到1952旧金山合约了，佮写日本放弃，哦，放弃主权权利呢。可是他还有主权义务啊，哦。啊，所以讲，伫这个期间，主权还是1945到1952这个期间的主权还阁相诶，还阁日本天皇诶呢。啊，到52了，天皇佮放弃主权管理，但是伊要有主权义务啊，主权义务。我甲咱讲，啊，很明显的，这我这是拢照伊翻译过来吼，照多加一篇翻译个啦吼。美国是主要占领全国，啊，伊卡来，伊讲有三个意见。在12ROC 仅是被派遣来执行军事占领的台湾行政当局而已啊！吼，这咱即摆咧讲这拢听有啦啦吼，哎，啊，台 ROC 中央政府1949年，较变色有 Chinese 台北，因为啥？伊去哦，共产党拍败了，伊走路走去唔是家己的国土的所在，变政府较变色流亡政府哦。伊这嘛讲较足清楚，就是1949年12月，ROC 中央政府迁来被占领的台湾，他是迁到中国国土以外的区域，叫 exile 流亡嘛，哈、哦。来，1952年旧金山和平生效时，盟军已经解散，但主要占领全国美国缄默认，即由蒋介石继续占领台湾了，因为迄阵都啊叛运了，汉奸爆发了。啊！蒋介石伊就上个反共抗俄，就上个讲个，然后啊，美国想讲，哎、欸，按即个来抵挡共产党，无得个袂歹，咱继续个大家呢。啊，无你看蒋经国个日记写讲，迄、欸那个，写讲要派要甲关去菲律宾嘛，啊，菲律宾唔嘛，伊讲我只是让他来一天而已，哎、欸，哦，伊蒋经国日记有写讲，美军要叫爸爸蒋介石的刷的前兆啊，要整一队。讲菲律宾啊，菲律宾嘛无同意，讲来待一天就可以。那时候降落啊，过日子来个走啊，啊伊无路通走。美国较不得不即安全救着蒋介石，讲啊，无够好你大，够好你大，台湾够好你大，安尼样呢？啊，咱够好你大，都咱歹运，咱台湾人上歹运啦。哦，换句话说 ，ROC 是当作代理美国占领的另外的维持流亡政府的法理地位了哈。哦proxy occupation 就是迄个代理占领的，这是占领，啊，这 proxy 是迄个代理啦，哈。啊，伊讲迄个台湾是 ROC 的一部分无 ？Is Taiwan the part of the ROC？ ROC 是迄个中华民国啦，哈。咁是 ？No， 啊是第二个讲 PRC， 这个 P 就是 people， 哦，人民共和国迄个 PRC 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 P 啊，哈，哎，台湾是 PRC 的一部分吗？这两个答案都不是了，现在到尾都解释讲不是了哈。那台湾是不是 PRC 的一部分？不是。哦，美国的三个公报哈，都无讲到台湾，明确的讲到台湾了哈，哎。Acknowledge 认知台湾海峡两岸，台湾海峡两岸只有一个中国，啊，所以两边的，你哪咧讲到这吼，大家拢会去联想到两边的中国人有包括咱无？无哈，两边的中国人在一起，迄都引起在一起啊，跟咱台湾扛起来，哦，大家较早，咱较早拢会想讲，哦，啊，咱这个中国都无去啊，啊，都变掉，都变共产党诶啦，咱迄阵大家拢安想嘛。啊，事实，咱迄阵拢乌白，都国民党甲咱灌一挂粪扫地啊，咱拢乌白想啊吼。美国政策里没有承认 PRC 对台湾拥有主权呐，哦，共产党对台湾无阿嘛无承认台湾是主权独立国家。美国认为台湾地位未定，台湾是美国占领区，不是哈？我要看一篇迄、那个。我不是，我要看那个
我要看迄个，我袂当转去咧。我唔，我主要是要即摆要本来要转去互恁看讲哦，我有翻译过来遐 USMG TW 哦，即加这篇文章是 USMG TW 也有提供资料伫遐呢。遐侪单位啦吼，就是提供资料的单位。咱 USMG TW 有哪有伫这篇文章内底？啊，我主要是要讲这篇出来了吼，遐大陆牌大家拢死硬硬呢，拢阿下啦，也是林志先较对呢。这理论拢跟林志先讲的，一模一样啊，一项一项证实啊。啊，所以时间无济，我咧讲。咱看三四个囝出去啦吼，咱是迄个 TCG 台湾民政府吼，啊，看三四个囝去，我说台湾政府啊，美国台湾政府啊，什么什么什么，哦，对了，看足侪，看几耐囝，但是我要甲各位讲一摆吼，伊拉克的时阵，民政府几个？几百个都有哦，啊，到尾指定，哦，你来嘿，韩国嘛是安尼。到尾这个贵了十个指定项，李承晚你来安尼，台湾的指定项，啊，的指定项，民政府大家嘛，台湾民政府，是安那个指定林志升，无，走，咱林志升带 U.S. 带台湾 T.C.C. 无带台湾人家228个去过美国，过赢，哦。我即卖无时间通说明去咧。美国最高法院的两个是一个林奈，一个迄。我应该若有时间，等下若有时间，我甲佮解说。迄个林奈啊，含迄个 proxy， 迄是安那？美国法院最高法院敢若有两种呢？一种是判决，一种是待审啦。迄个林奈是待审的意思啦。哦，啊，若真正驳回是 reject， 英语是写 reject。唔是林奈，林奈是已经承认啦，啊，无甲你判决待审安尼吼。好来，即卖来遮，即查一字的 on， 啊，看嘛 ，people on Taiwan 是什么意思？台湾人好，迄、那个马英九是唔是 people on Taiwan？ 马英九是呢 ，on Taiwan 呢，到底台湾呢叫做 people on Taiwan 哦？马英九嘛是 people on Taiwan， 迄个美国的国，迄个台湾关系法，台湾关系法是对相呢，是对 people on Taiwan 咧讲的哦。到底台湾的这人哦，美国迄个台湾关系法是对 people on Taiwan， 唔是干人，咱是啥？咱是 people of Taiwan， 正港的台湾人，但是。台湾关系法是对 people on 台湾所有住伫台湾的人拢总应用的哦，所以哦无干，所以是你 on 甘是 off 差足侪哦。咱是你是 people on 台湾，对，咱拢是 people on 台湾，但是我国家是 people of 台湾哦，安尼即听有啦吼。people of 台湾甘 people on 台湾，咱是 people of 台湾，也是 people on 台湾哦。好来。台湾土地是谁的？台湾是住在台湾的人的。我最近逐摆去迄个胡伦社，拢请我演讲。我若问这个问题，台湾是住伫台湾的人诶，对无？一百个举手。所以一定是住伫台湾的人诶啊！是啊，那个是住伫台湾人。啊，大家拢举手咧。遐胡伦社，我去过来。台南古代社，我拢有去演讲，大家嘛举手，啊，搁刷来咧。即咱秘书长台面讲，即 Ambassador Hotel 就是国宾饭店。我讲国宾饭店是住在国宾饭店的人的，大家嘛讲唔是，大家讲啊不是，啊恁拄仔只讲台湾是住伫台湾的人诶，唔对，啊对，啊即个讲唔对，啊是安那，理由同款呢，唔是住伫遐，就是你诶呢，差别差伫底。你有所有权无啦？所有权嘛，吼、哦、啊有无？你有台湾的所有权无？没有啦。啊，所以住伫国宾饭店，国宾的头家有所有权呐、啊。
哦，啊，上无一定哦，无一定伊个所有权，伊去予总经理，看对一间公司来甲经营，迄是总经理尔，嘛无所有权，所有权拢一定是董事长遐个嘛。哦，啊，台湾的所有权就对，都无你的手嘛，所以你台唔是住伫台湾的人，就是台湾就是你的啦。简单讲就是安尼啦吼，人咧讲我伫台湾是安尼，我唔是台湾唔是我的，你都无所有权嘛，所有权我甲德国学习咧。所有管理商呀，是啊，那个就是日本天皇呀。第二，就开始你咧讲，就讲对下关条约去啦。下关条约，咱较早读个拢是，完整和迄个日本啊，那些个，唔是啊，迄个契约个内底，咱有所有管有无？爱对法律，唔通干那感情因素，那咧选举搞。哦，台湾是台湾人个哦，对无？啊，对，迄个选举啊，咧拍破个，哦，台湾人爽，行了爽。台湾是台湾人诶，迄听也袂足爽呢。我感觉台湾是咱台湾人诶，迄当然听着足爽啊，啊毋是啊。好来，对遮吼，下关条约就是啥？就是皇帝大清帝国诶大皇帝对日本帝国诶大皇帝两个诶迄个啊，所以将台湾甲配合和日本天皇哦。我卖下课啦吼，咱继续叫讲啊，那边厕所的人家己去啊，家己去。好来，这张是原文啦吼，咱可能有看过啦吼。迄、那个下关条约的原文吼，大清帝国大皇帝陛下和大日本帝国，是不是？哦，这個、原文拢有写讲，清朝的皇帝将这个土地给日本的天皇哦，国际法哦。什么讲什么日本窃占台湾，伊在窃占，伊靠有窃占。正式国际条约内底，你明明都清朝皇帝送我日本天皇的啊，我是倒去窃占的。啊，咱遮不是都甲咱讲迄个唔对的，讲吼、哦、日本窃占台湾，敢有真正窃占？哦，咱即摆读了知影，咱古早拢受骗啦吼，拢讲日本窃占台湾，唔是嘛？条约可以的嘛？哦，好来，我伫遮我问一下，这常识啦吼。甲午战争是为了什么战争诶？啊？韩国？对哦，甲午战争呢？讲了对了，我看一个说说，是为着韩国战争呢？韩国无爱互完全管，叫日本来个，讲我互你管。啊，日本讲 OK， 迄阵日本拄啊迄个维新了嘛吼。哎、欸，好，伊个管啊，当然清朝都唔嘛，啊唔得强了呀，迄个都搞战争了啊，所以中日下关条约第一条写啥？第一款，中国人民朝鲜国完确为完全独立无限制独立自由国呢？啊，因为朝鲜硬起来啦，日本要去个，伊爱要给日本管嘛，伊完全伊都无爱要管。安尼啊，所以政要第一条写着吼，哦，你知影吼，第一条甲写讲，阮先独立，事实有独立无？咱变日本咧管的啦。哦，啊，第二条甲写讲，永远一切巩固啦，什么这三位啦，辽东半岛、台湾及澎湖，哦，三个所在给日本啦，吼，哦。来，这第五款我特别要讲。第五款哦，本约批准互换之后，限两人之内，哎、欸，要换国籍吼，唔是讲。啊！你明仔载变日本人，你就变日本人咧。你变中国人，就变中国人。爱互人有自由选择意愿，自由意愿，又有两党的，互你家己选。结果有人选转去，有啊。选转去遐人，无几个月就搁锁转来啦。去转去中国都未无得话哦。所以这吼，那吼限两年吼，来，剩的我都免想讲啊。我逐摆讲吼，咱即摆以后爱改讲，叫做下关条约，唔通用马关条约。国际咧定条约吼，伫对一个所在定个条约，签立个条，就是迄个所在、迄个所在叫做即个条约个名。即、這个条约伫对签个，伫日本的西摩罗设计，就是日本写下关啦，西摩罗设计，伊遐签个啦。啊，所以即个条约叫做。西摩罗设
缺体下官条约哦，唔是教官，唔是马官呐、啊，爱用伫对签的，啊，就是迄个所在，伫什么都设计签的，所以这个叫做下官条约。你看我拢讲下官条约，我无咧讲马官呐、啊，啊，啊，因都爱用马官，我知。因就讲，迄个马关啊，实在是就是下关，伫下关，因李鸿章因去下关遐签的啊，伊传后生去遐签的啊，就传李金芳去遐签的啊，去什么罗设计签的，所以这个条约叫做什么罗设计 treaty 下关条约哈。啊，因为这有讲过无？这个辽东半岛的代志，有人有老师甲恁讲过无？哦。是安那个辽东半岛袂当给日本苏联出来反对啊！苏联法国讲，这是人的领土啊，领土伫国际法内底领土袂割让恁，当然是迄个殖民地会使割让恁。台湾是殖民地啊，所以当个辽东半岛是清朝的领土哦啊，领土就是领土了，有两种，一种领土啊，一种叫做殖民地啊。啊啊！哪个形容词足多啦？神圣不可分裂的国土，啊是讲固有领土，像这拢是拢讲 territory 领土啦。土地两种尔啦，一种是领土，啊一种是殖民地。啊领土，哦，咱即马就俗个中国，啊不是讲固有神圣不可侵犯的领土，嘛是咧讲领土，遐种形容词啦，固有啦，是毋是？神圣不可侵犯，遐种形容词尔，就是领土，领土袂使分割人。欸，我現在還要講到，啊，台灣是不是日本的領土？好，好，咱日本吼有照國際法，因為伊較早有一個所在，伊也照國際法變作領土，北海道。北海道頭仔伊佔領的時陣，遐是迄個矮人遐嘛吼，遐是北海道是安尼呢，啊，伊佔領了，嘛開始甲迄個繁民化，甲改。教育啊，互伊改姓名，改改嘞了。宪法甲公布讲，哦，即块北海道是我的领土，宪法实施伫遮啊，所以北海道也变作日本的啥？对，殖民地变作领土。日本伊嘛是同款，台湾占的是殖民地。哦，1937年开始甲你繁民化，到1945年4月7日宪法。迄个皇帝下诏书讲，台湾实施宪法伫台湾，所以台湾变作啥？日本的啥？领土哦，那只是辽东半岛湾，所以台湾这个土地会当割未？照世界法，卡那你就袂当割啦。安听有无？哦，啊，所以你要讲什么台湾要割，好像无可能的代志，领土都袂使，世界公法内底都袂使领土，殖民地会使割人啊，领土啊，所以。迄、那个四月七，即个重要紧。1945年4月7日，即重要紧啦。不过伊遐讲，做四月七是四哦愚人节啦。啊，实在是四月七日本足重要。四月七吼，迄、那个新查啦、过节年度结束啦，是不是拢伫四月七日本啦？四月七重要紧啦，哈。哎，来，即吼殖民地吼，才可被割让，那领土跳脱哩。你要讲固有领土好，神圣不可分割好，拢是迄形容词啦，不可被割让。咱台湾已经是日本的领土了，割卡那你就袂当割就对了吼。啊，阵美西战争吼，西班牙战败，啊，从波多黎各、丘巴、关、菲律宾，因为迄阵是西班牙的殖民地，佮割予美国的呢。哦，殖民地会当割，领土袂当割。哦，啊，咱所以坚持一点，四月七已经1945年4月7日。日本宪法实施台湾，啊，台湾后派三个参议员、五个众议员去日本开会啊呢，遐人即摆遐查拢有吼。啊，迄阵满清和日本的是干安尼啦，加这个后边这三分之二，伊满清管袂到啦，因为这是迄个高砂石太阳的，满清管袂到，到尾日本为着安尼吼，了二十冬呢，甲台湾几个情况呢？1895年，伊迄个下关条约了，伊二十冬呢，到1915年，甲规台湾总占着呢，哦，甲征服，
啊，对三七年到四五年，时时反面化，这就是要安那，就是照国际法行嘛。伊想要甲宪法要实施伫台湾，所以四月初下诏书，大日本帝国宪法实施于台湾，台湾变成在台湾征兵。较早四月初以前，这边叫做军夫啦。啊，若四月初以后，搁抽下兵哦，啊，军夫咱大家拢知影啦。哦，足侪人亲戚拢去做军夫，迄阵时还阁殖民地，殖民地咧抽的，袂当抽兵，干会当抽做军夫呢？四月初以后就变做皇军了呢，皇军呢？啊、哦，四月初抽的就是皇军了，皇军。哎，好了，我讲一个，这个因为北方四岛这个代志，这个 Port Mons 铺子，你捌听到这个无？这是迄个日俄战争，日本跟俄西啊，苏联。所以人叫做路嘛，吼路。日俄战争的时阵，因所定的，哎，苏联失败嘛，吼哦，苏联对地中海遐钓鱼，所有的迄无敌舰队过来到这呢，驶要几个月，驶来到地去，日本军伫啊，日本军甘伫啊等伊，驶来到一暗就甲，一暗就甲杀了了啦。啊，苏联在讲有做世界常用的，伫地中海遐遐军舰拢驶来，日本一暗就甲解决啦，就甲拍啊，唔甲。苏联导航，啊，导航相来调停美国总统啊，罗斯福，这个罗斯福不是咱历史上，这古早的一个罗斯福，伊来调停，伫底调停，伫美英州的顶面遐有一个所在，叫 Port Mouth， 哦 ，Port Mouth， 一个 Main， 这个 New Hampshire 这个所在，新墨西哥州，诶，这个 Port Mouth 这个所在，啊，所以我咧讲，伫底伊签的条，伫底签的迄个条约，就是叫做迄个所在，啊，这个条约叫做 Port Mouth 普兹。什么先？普兹茅斯条约哦，就是日本跟俄西啊哦，我用这個就是要甲咱讲，啊，因为迄个北方四岛那对家来啊，我迄个哦，好啦，北方四岛在日本一定要退回去，啊，这才是拢这四地 A、B、C、D、C、D 拢四地拢系啊，秘书长我们在讲嘛，伊个日本不去退嘛哈，不去退北方四岛。啊，迄个苏联甲讲，诶、欸，你无啥管理通讨呢？因为啥？伊即摆伊毋是明治宪法的政府嘛，伊是和平政府、和平宪法的政府，都是大政了选的政府，都毋是明治政府啊。无明治政府较有权当的，啊，所以就爱靠咱台湾，咱即个明治宪法的台湾啦，才会当有管理通讨啦。啊，伊讨讲啊，你无管理通讨，你等于想看嘛，等于讲啥拢无，就是伊是。伊是和平宪法，毋是民主宪法。啊，即摆伊到尾上一步吼，要头一步讲好，啊无安尼啦，四地吼两地行哩，啊两地我诶，日本没有，当然伊四地偌干巧咧。你看这两地要行哩啦，啊这两地吼，我诶啦，按、啊、一人分一半，叫做一人分一半啦。啊、我这是地学史才讲一下吼，啊这四地倒吼。北方四岛，然后去日本，那不时讲到北方四岛，北方四岛，咱就爱知影这个北方四岛，也可是日本的，哦，是就是明治宪法的日本的哦，不是即卖和平宪法的日本的，哦，到时若恢复做明治宪法的时阵，这个岛依靠管理当岛啦，哦，哦，秘书长，我咧开玩笑讲，咱即卖变阿尼基有无？捌讲到这无？听我讲过。要袂吼，俺无听伊个讲，咱变阿尼基，因为真个日本是和平宪法，迄个阿尼基老大，迄个死去啊，哦，迄个宪法的，迄个民主宪法，迄个日本死啊，啊，咱迄阵是乌豆豆啊，啊，即摆伊即摆啦，不过成立了，变咱个乌豆豆，所以咱是老大个，就是迄个意思滴啊，吼，来，你看一百两百，伊讲啊，这两地一人分一半啦，哦，啊，一千五跟三千几个，迄四千七，啊，你伊个分三五要好人呢？是，吼、哦，啊，当然日本也唔吼，嘿，哦，大家各有一个印象，这无关系，但是北方四岛，后来，这个偷得的吼、哦，日本自中国人偷得的所有领土，迄是开罗宣言哦，开罗宣言，我主要用这个开罗宣言吼、哦，要让各位知影一下，就是讲啥呢？这个开罗宣言的内容吼、哦，旧金山和平条约拢无照安尼在行。哦，我等你讲，比如讲，来先讲这个伊的日期吼，
咱看拢写1943十一月二七吼，这个日期啊，事实啦，英国个拢唔写呢，是安那解安尼呢？英国拢写十二月七日咯，哎，啊是安那解有差？因为来我解释一下，因为当时吼，四国苏联、中国、美国啊，含英国四个要开会，斯大林无爱啦，伊讲含迄个臭头啊做伙开会，我无爱开啦。你听无？伊个蒋介石有伫遐开会，伊无爱开啦。啊，所以伊无来参加泰罗会议，干呐？中美英三个参加，开个二六哦，二七发表开罗宣言，二到三十，伫埃及的首都，不是，这是伫伊朗的首都。叫做德黑兰，德黑兰过恁了哦。因去德黑兰换中国转去，斯大林来，因三国开个会，这个叫做德黑兰会议。哦，啊，德黑兰会议的内容啊呐，跟开罗会议一模一样，干呐换一个中国干咩？啊，所以呐，英国咧写讲日期吼，开罗会议的日期吼，伊拢写这个。伊拢写十六岁，所以你唔能讲，实际上开始写十六岁，因为伊认为这两个会议是同款的，内容拢同款，一个是英国，一个是苏联，啊，一个是蒋介石，安尼查，哇，你安了解啦吼？到时然后这个十六岁，啊是十一月二七的问题，这就是安尼出来，因为斯大林无爱参加，含蒋介石，斯大林咧援助共产党啊，蒋介石咧拍共产党啊，所以伊就无爱来参加啊，吼，好来。开罗宣言吼，迄阵有讲到啥呢？琉球吼是中美共管哦，中国跟美国共同管理，那是开罗宣言写的哦。到尾有无？迄、那个旧金山号内底写讲美国管理尔嘞，也无写的。所以开罗宣言吼，无一项美国采纳袂啦。那是咱两个吼，下面咧小炮讲，咱若拍赢伊吼，明仔载引导咱个站起啦，伊啥啥。差不多就按讲，哦，咱拍赢了吼，咱毋甘伊咧相拍，拍赢了，因兜拢我个啦，啥物啥啊对你个啦，啥啥，啊结局，迄是开罗宣言啦，啊结局战争了，敢有照安尼行？无啊，美国都无照安尼行，你美国讲啊，你家己去，我无爱，美国有人无照开罗宣言，无照安尼咧行啦吼，好来，哦，德黑兰十二月七，这咱大家知影啦吼。啊，来四月七，这最要紧的日子哈，台湾变作日本的领土，这个最要紧的日子啊，诏书就是 Imperial Rescript 哈，有下诏书，天皇下诏书，大日本帝国宪法实施于台湾，成为大日本帝国的固有领土。哦，啊，这是历来迄个诺曼底克大登陆是六月1944年，迄个六月就啊，无甲一冬后，德国就投降啦，吼，五月七八，德国就投降啦，吼。啊！日本当时较投降，好啦，八月十五啦，同年的八月十五，日本较投降啦。1945八月十五啦，哦。你捌听到这个波茨坦公告无？捌听到这个名无？啊！我讲，恁唔免记这个波茨坦，恁敢知影讲波茨坦宣言是啥物呢？劝降书，要劝日本投降，诶，一个波茨坦公告，就是因叫过来开会讲，日本啊，阮即摆德国吼已经投降了，阮即摆军力偌强拄偌强吼，啊，怎么样吼？你日本吼，你若赶紧投降，啊，我吼，你的财产我拢该保障，啊，你的兵啊我拢无要抬，拢互你转去，啥啥？波茨坦公告是讲这个，叫做劝降书，哦。伊是安那个，我要让人知影。啊，歹运啦！我第八条写着讲要遵守开罗宣言啦。波茨坦的第八条写讲要遵守开罗宣言。啊，这个到尾日本皇帝是安那？日本皇帝伫八月十几吼，都讲我愿意遵守波茨坦公告，就是这，伊愿意劝降嘛吼。哎，来了，我这个详细用了。
好啦，关注团，咱个杀机是八月初六吼，啊，初到第二粒嘛吼，初到第二粒，啊，事实美国敢只两粒尔啦，啊，日本人叫惊死啊，讲啊，这第三粒来，煞炸堆东京来，就大家死了了啊吼，啊，惊死啊，实是美国敢只两粒尔。啊，这我不爱讲啦，迄个苏联的吼，跟日本那个互不侵犯条约的时阵，都去拍日本了呢。好来，八月七十，透过瑞典日本天皇哦，瑞士向中美英四国召会，愿意向接受波茨坦公告。哦，那现在你就我多讲，你就知影，愿愿意接受波茨坦公告的是啥？愿意导航啊，你就照你遐友好条件哦，袂使甲杀人，袂使甲安那哩财产啊，啥，日本皇帝有透过从八月七十就讲了哦，就咁。瑞典啊，含瑞士，向这两个国家讲，你去讲，啊，到尾因讲讲咧，较八月十五较导航吼，因愿意接受波茨坦公告，就是愿意，伊迄个劝降嘛，叫你导航，好，啊，你大家听有啦吼，伊只写讲，哎，接受波茨坦公告，因为波茨坦公告恁即爿怎样，就是劝降书啦，吼。啊，这個、第一号，我剩十分钟咧。哦，这个多叫出来，这个马克阿萨第一号命令哈，啊，第一号命令来，那让人看一下啦哈。接受投降的分配哈，以十三条来的，第一条，中国、台湾、跟北越三个是向蒋介石投降啦哈，满洲除外哦。所以中国迄个所在满洲是向苏联，满洲政府爱向苏联投降。啊，中国就是指下骹这个，啊，含北越，啊，含台湾的日本军向蒋介石投降，吼、哦。啊，村呢，哦，啊，就派员呢叫这个接收伊人唔到，人村的家吼，什么泰国啦、缅甸啦，什么人向枪投降，人无偌久拢就走了了啊。迄、那个蒋介石敢有去越南？有啦，伊去半东啦，伊派一个将军。就这个，卢汉，蒋介石派卢汉将军带二十个国军去占北越了，啊，去半当就走了，因为啥？遐咧近啊，伊要抢那个军队都无人吃了，啊，土地遐咧饥荒啊，靠他，伊家己都无人吃了，啊，来台湾的，有够好，米也多，糖多，大行多，啊，个台湾人个老实老实，吼，也袂反抗，也袂半行。到尾反恐，二二八迄阵就来抢啊！即几个啊，代表台湾的吼，即几个啊，像呢，台湾人民代表呢，林片同陈时、林茂生，哦，都聪明些。这三个拢二二八就叫撇起来呢。伊代表中国政府的呢，嘛是叫，伊叫二二八叫杀死啊！哈，你看，这个八月十五投降。啊，接受九月二号投降啊！这个中战日哈，实在是中战日啊！银行骗得光棍节啊！个是这个较要紧，过当的一月十二号，行政院一条公文01297号训令，讲啥？查台湾人民是我国国民，已受敌人侵略，致丧失国籍，致国土重光，其原有我国国籍之人民，对34年10月25日起恢复我国国籍，也就是将所有日本台湾人变更为中国人。一张公文尔，也无予你思考期，也无予你啊国际法也无这个规定啦。啊，要变更国籍嘛，都要家己意愿，是。哦，跟迄个无同款啦。哦，这张公文啦，这张公文就是01297号信令，就是讲将所有台湾人变作中国人啊。哈、哦，啊，国籍变更那照国际规定，爱自动，啊，够你有意愿，啊，合法，哦，啊，迄阵。1945的时候，你阵几岁？1945，啊？哦，26年生的，系当八岁啦。咱以后吼，因为你咧讲吼，民国34年，你就拢也咧用中华民国，中华民国死啊呢？
你唔能够用民国啊啦，迄伫世界上拢未通的啦。世界上会通的，干那迄个西元几年尔，还是讲公元几年尔啦？1945，就是卖个讲，三十四年哦，卖个讲三十四年，啊，袂要紧啦，即迄种世界拢未通啊啦。你世界通的生日，就是照你1900多啦，哦，唔能够讲用我迄个60年生，60年是啥？中华民国呢？中华民国60年呢？啊，拜，你会记哩？头壳爱转过来，咱过去拢叫咱讲，哦，我60年厝的，啊，我什么几年厝的，迄拢是，吼、哦，会记哩哈，大家以后拢改做用1900多，西元吼，来。姓吴的是迄个秀啊，12年，12年，我九零年啊，我当时话九六年，嗯，我拢日本人呢，咱大家人嘛拢日本人，来，当时变作咱迄个基本的内底，19459月7日以前住伫台湾，9月7日用这日哦，9月7日哦，住伫台湾呢，啊，含伊个后代拢叫做台湾人，哦，咱即摆。啊，后个，恁阿公、恁老爸是迄阵的人，你就是台湾人哦。1945叫9月7日，咱的基本法内底是写是啥？啊，所以你要请，你去福建事务所请迄个日本时代的迄、那个，伊迄个有写迄个毛笔字写呀。迄个恁阿公啦写，啊，你请你顶出来，你就是台湾人。啊，无你要哪证明你台湾人？你是台湾人吗？是啊，你怎么证明？你证敢有？对。你在？你敢有签？有啊，你有签咱的身份证无？哦，对，爱签较知影讲，就是较会当证明你是台湾人啦。啊，无你较退嘛是中华民国的迄个身份证出来，啊钱退出来嘛是中华民国。你吼，无论啊，你签一张出来嘛，上无讲啊，我就是台湾人啦。哦，这张爱去签啦，爱去签这张。我伫美国吼，咧坐飞机拢是用这张呢，拢会用因啦。这美国发的啊，所以美国伊拢，伫我美国，我去美国几啊撮拢，唔免啦。咧坐飞机拢摕这张。哦，入关就爱护照，因为入关含这无关。美国迄是你若有证件，啊，这个证件咧坐飞机伫美国国内拢袂，拢足好足好用的啦吼。这张，哎，嘿啦，啊所以，日本买通。这里本来通啦吼，所以赶紧去签这张，上无嘛代表讲啊，恁爸就是台湾人啦安啦。哦，安尼啊，紧去签，这若签愈做愈紧吼，最高法院迄个吼会愈早甲咱审判。哦，啊咱4000个若到，甲送去伊来较早甲咱审判。啊，但是这爱办法赶紧做啊。哦，去告诉恁拢，若有签出去的嘿，那所2-3个月就会出来了吼。这张就要紧啦，咱签较侪。表示美国政府嘛，较相信讲，你台湾人真正 people of Taiwan， 有这张卡会当讲 people of Taiwan 啦，吼，啊，无咱干那 people on Taiwan 尔啦，哦，会记得啦。哦，这美国有抗议啊，美国、英国拢有抗议啦，啊，国民党政府答讲哦，讲啊，你可以使讲用这讲改做中国人哩，啊，国民政府答讲为方便管理之。暂时措施，一个暂时个69当，也个咧暂时啊，要，也这都因为答复美国个啊。ROC 伫世界上，我咧讲说 ROC 伫世界上已经无去啊。你去美国个签证内底，也无 ROC 啊，拢有台湾啊含 China 安尼尔，哦，加拿大也同款，有，吼、哦，拢是台湾，啊 ROC 是已经是。无去啊，无去啊！啊，所以台湾关迄个美日安保条约吼，美日安保条约，台湾是包括台湾平湖尔呢，金门、马祖无包括在内哦。美日安保条约无包括金门、马祖，金门、马祖也阁是 ROC 的哦，伊敢剩这两地尔啦。
啊，即摆伊了共产党，我有加一个所在给伊，平潭岛，你捌听下无？哦，平潭岛，我加一个所在，伊福建的边啊遐一块大岛，嘿嘿，伊三伊了金门妈祖啊，平潭岛，到时国民党政府美军人甲请走，伊就爱等伊啊，所以伊即摆对遐拢咧大建设呢，金门啊大建设，妈祖啊大建设，平潭岛啊大建设呢，因我阁用一张互各位看伊。当然开咱的钱，即卖都硬硬咧拖啦，硬咧开啦哩。来，来，搁甲咱讲个复习一下，国金山号27条，拢无对日本天皇任何处分。啊，你无甲处分，台湾这地是啥个？恁爸个啦，天皇讲个。啊，若无甲处分，这地台湾是啥个？嘛是一个我个，哦。哦，讲安怎样？旧金山合约，哎不，那个旧金山合约拢无对天皇处分对哦。啊，所以台湾义务哦，伊敢那家己放弃管辖权呢？伊放弃管辖权呢？伊阿个是我的，那是讲哦，这间饭店我的，啊，我就无爱去管辖，互你来管，互你来做总经理来管。当时就阿个我呢，这个阿个我的呢，我无爱管辖呢。哦，安听有无？大家，我这形容安大家听有无？我是台湾，我无爱管尔呢，主管还是我的呢。啊，互恁去管，互美国占啊，看美国变哪下。到尾，这地是我的领土啊，你嘛袂当甲我分吼。我今仔日哇，我还阁唔通啦，12点够啦，对。来，我要甲各位讲的，这四条记咧哈，2V、23条，啊，唔4V。对台湾土地有关系，旧金山拄啊这四条，哦，拄啊这是三条啦，记好清楚，这三条跟咱的命运皆有关系吼、哦。咱民政府啊、秘书长林志贤博士一直咧讲的，拢有下啦，大行拢有下。对，主要遮啦，主要这三条啦，你若记这三条的，剩的免记啦。哦，剩的伊啊第十条讲什么？台湾的迄、那个台湾中国政府的关系啦，什么对啦，啥也阁有关系。但是迄较有关系是干那只尔啦吼。啊，含二三条 ，principal occupying power 是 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美国啊，你写个足清楚的呢。哦，啊第四条 V 是咧讲这个 USMG 吼、哦，第四条写 USMG。啊，二十一条，这都跟咱无关系啦。中国朝鲜的授意权啦，中国的授意权，什么啥，这跟咱无关系。咱跟中国有关系，跟咱无关系啦，吼。好，来，到尾就是台湾的真实国际地位，就是日本天皇所属，美国总统握有占领权，这就是日苏美战，吼。哎呀，这两个法律，咱应该知影两条：军事占领不得移转占领权，这有看过吧？哈，啊，个第二条是啥？袂当就地合法，流亡政府不得就地合法。这你法律这两条爱记的哈。第一条和第二条哦，不能就地合法，啊，含军事占领不得移转。你就该先来占领家，不能啊，袂当。移转这土地，欸、你敢会当占领呢？啊，你也袂当当遮就地合法。中华民国蒋介石袂当当台湾就地合法，这世界的法律拢有写个足清楚哦，袂当就地合法。我、哦、看有甚物较要紧的吗？这咱知影啦吼。迄、哦那个好、哦，这敢若迄、那个敢若迄个台湾政府知影啦吼，恁大家敢知影？你若投一票，你了几年去？什么80尔嘞？迄、那个中山林就30啦，啊，政党54张，啊，伊就200块啦，政党就摕200啦，啊，迄、那个候选人摕30，所以你每去投一票，啊，你就了203。你看，这是有影全世界独创的啦吼，50块、30块啦吼，啊，我要看才有人看啦，你看。蔡英文摕1亿8000多万去啦，落地也地咧烧啦。啊，人遐养遐小猪咧，啥，迄拢嘛摕地去。啊，这是私人诶，地落地啊。啊，迄个猪啊，迄摕去民进党啦。
民进党是啥？中华民国民进党哦。啊，国民党是啥？中国国民党哦。拢是伫中国个体制下呢。我遮即个剩两，我搁两张互咱看一下。哦，啊，所以大家拢有钱人摕啊。好、哦，蔡英文摕几亿，一日8200，马英九咧2亿外。哦，啊，遐拢摕去落地下咧烧呢，即摆营养午餐咧无钱，迄个蔡英文也无要摕出来，讲无嘛，也无要摕发出来啊。啊，民进党就是中华民国民进党啦，情有可原啦，因拢是中华民国体制下来啦吼、哦。来，这张要互各位看一下。马英九连任的时阵，嘿，马英九咧，即个最后一张啦，嘿，马英九连任的时阵是安怎有即个图出来？啊，您叫看麦，是安那靠这个图？这总统府呢？总统府内底伊连任的孙呢？哎，迄个旗啦，是安那来？谁的旗啊？我讲啦，哎呀，恁大家想袂出来呢？他也希望成立民政府。别日啦，美国人来的孙，哎。我也是民政府呢，请指点挂。哎、欸，你们看伊啊，恁讲哎，这么奇怪啊，这个国旗他有用意的啦。哦，俺大家知啊，他也希望做民政府，把你来看下当指点伊呗。啊，大家一定会指点像隔壁迄个赢迄个林志升，哎、欸、啦，一定会指点伊。所以恁第一组都无唔对啦，唔通去后边对啊。哎、欸，第一组无唔对，好。今天因为后边还作多啦，我今天广告加多，好，谢谢哈，谢谢、欸啊。各位同心，我们餐厅用餐哈，啊，等一下12:40，12:40到一楼大门口拍团体照，好，12:40。